大家好，我是老李。这个卡子啊到了，买了这么大一包。咱们去把这个车给装一下。说实话啊，我也是第一次，但是我觉得应该会很简单，不会特别复杂。咱们去给它装一下，看看有什么需要注意的。有几个螺丝啊，侧边2个，这一点门把手这一点也要卸掉。这样来说，能保证住这个整个护板全部卸完。这边，这是上一次换的这个白色的卡子，太短了。看看这个，这里边这个也是白色卡子，太短了，没几个啊。看这卡子磨的，应该就是4、5个。只要把这4、5个全部一换，立马搞定。最后跟大家说一下啊，4个螺丝10号的，拿一个10个的扳手，拿一个10个的小扳手就行了。另外一个就是这个6棱，6棱的话这是多少？27，拿一个这个小6棱，就这2个工具啊，4个螺丝，边上10号的2个螺丝，2个6棱，卸完以后，中间这一点啊，离远一点，这边2个卡子，这边2个，这个位置啊2个，这个位置2个。如果说是搞这个的时候，你看大家看看，比上一次那个视频，就是这个卡子的事儿，卡子重新安上，立马就不再响了，不再活动了。其实很简单啊，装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一点，就是什么呢？最好是2个人，一个人往下扒一点，另外一个人装。要不然的话，你如果一个人，这个东西，这个塑料一下来，这一点非常容易掰断。刚才我试了试啊，直接这边全部都下来了，必须的是还得往上拖着啊。所以说呢，就是大家装的时候这一点一定要注意。刚才装完以后，这个卡子呀是刚刚好的拍着啊，没有任何松动，没有任何异响了。看来这个病啊算是给治住了。你这样一台车就是6个，咱买的比较多，这一大包的200个。如果说谁的车有异响，在评论区给我留言啊，或者是发私信，把你这个邮寄地址啊给我一下，我可以给你邮个几个这个卡子，省得你到处来回买了，也可能是买不到，或者说是尺寸不一样啊，自己回去装一下就行了。刚才用的工具呢，我也跟大家说了啊，就用那2个工具，其实很简单啊，但是就是需要2个人来配合一下啊。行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